当家，给我拿个梅子组合，冰皇雪梅配乌梅、冰梅、话梅肉、咸龟粉，你自己选吧。拿一个冰皇雪梅，再拿一个咸龟粉吧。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叽叽喳喳写个不停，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游戏的童年。福利社里面什么都有，就是口袋里没有半毛钱。诸葛四郎和魔鬼党，到谁谁想到那是宝剑。老板娘，鸡腿面包多少钱？5毛。只有2毛了。等一下，你不怕受磨练，愿一生中苦痛快乐也体验，愉快被爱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赏雪，雾里赏花，快乐回旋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个酒吧的方便面，进来自己拿。哎呀，又没有卡片啊！送你一个吧。谢谢老板娘。哎，老板娘，这个polo 套多少钱一个？1毛钱2。那这一个呢？1毛钱1个。嗯，那我要个多的吧。要个黄色，然后再要个绿色，还剩4毛钱嘞。你拿个胖的。胖的。酒鬼辣条多少钱一包？那也1毛钱包。1毛钱包，那我就要这2样，你找我钱吧。找2毛吧。嗯。嗯，这会儿转。春天的花开，秋天的风，以及冬天的洛阳。老板娘，给我拿一片唐僧肉，自己拿。忧郁的青春，年少的我，曾经无知的这么想。风车在四季轮回的歌，一踏天地的流转。风花雪月的诗句里，我在年年的唱。老板娘。抽个洞洞烂，喏，抽吧。路中疲倦，你不怕受磨练，愿一生中苦痛快乐也。老板娘，我再抽一个。愉快被爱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赏雪，雾里赏花，快乐回旋。走了，老板娘。用计较，有一天也许会走远。也许还能再相见，无论在人群在天边，让我再看清你的脸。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。老板娘，我昨天在这买的螃蟹怎么没有蟹黄 啊？我看看。中崎岖呀，这是个姑娘。我给换一个。一生中普通快乐也体验。这个是牡丹，给你吧。爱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赏雪，雾里赏花，快乐回旋。老板娘，再给我拿个鞋底辣条。在这儿自己挑吧。每一天拿个豆皮吧。美景阑珊在脚边，愿将欢笑声盖掩苦痛那一面，悲也好，喜也好，每天走。老板娘，我拿。爹，你要这朵，我要再说呢。爹，不是这朵，是鸡腿脯。
你不早说，自己扔。吉他天天地流转，风花雪月的诗句里，我在年年的成长。春天的花开，秋天的风，给我拿壶冬天的洛阳，忧郁的青春，年少的我，曾经无知的这么想。风车在，老板娘。花了多少钱啊？愉快。花花啊，只有一毛。等一下。光在世，少年的多少？风儿吹起朵朵浪花。给，老板娘，给我来个果丹皮。给，我要不了那么多，我只要两毛钱呢。等一下。往事只能回味。微笑着说回去吧，转身泪湿眼底，多想和从前一样牵你温暖手掌，可是你不在我身旁，托清风捎去安康。时光慢些吧，不要再让你刁难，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留。一张大小时光，阵阵青草香，是谁把它留下来，留在老地方。我披星眨着眼，月儿花问好，归心坐着长城也没把彩虹来下飘。时光在的是生命的多少，风儿吹起朵朵浪花，太阳抬头笑。老板娘，小螃蟹怎么办？大包一块，小包五毛。那我还是拿个小包的吧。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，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。老板娘，再给我拿个这小桃五毛一袋，自己拿。诶，这个里面有三个呀，那我要这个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迹，带来日出的饥荒，无尽的战火。